马来西亚海滩排球。马来西亚幸福指数很高。马来西亚福利好，医疗好，没有大型工业，没有工作压力。好球，海滩的晚霞很美。流浪猫很多，有时候我弄鱼给它们吃。有机会和你珍惜的人一起看海浪拍岸，看日升日落映入深海，感受海风和彼此指尖的温柔，感受生活的美好，听听歌手拉手散散步。生活简单一点，幸福多一点。